about this new project. That seems reasonable. I hope we're not in over our heads. Oh, yeah, of course. 我开会呢，长话短说。 陈志远当年从美国又回国之后又回了美国，是什么时候的事儿？5年前吧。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问这个？几月份你还记得吗？啊，夏天，应该是七八月份吧。问你啊，他有改过名字吗？改过呀。 珊珊，我回来了，还没睡啊？要给我什么惊喜啊？我要去换件衣服啊。敞篷。2011年7月22号。 你开车撞死了一个叫严志强的男人，对吗？事情发生之后，你不敢面对，你自己跑到了美国去，是郑建国帮你把所有事情处理完了，对吗？你转过来！ 回来了，是不是？
过日子，是你自己亲手都毁了这一切。你已经毁了我们家的生活，你现在还要来毁了我，为什么？陈志远，你为什么就不能离我远一点？从一开始就离我远一点，你永远不要让我知道真相，多好！我宁愿一辈子被蒙在鼓里，像个傻子一样，我都可以啊。你爸临死前跟我说，他有个女儿。今年18岁，刚考完高考，分数考得很高，但却上不了本该他上的学校。他说他害怕，他害怕他没有时间了，他害怕他以后保护不了他女儿，所以他拜托我，让我照顾好他女儿。我承认，我一开始接近你是带着目的接近你。车祸后的那几年，我一直默默的关注你。我知道你上了什么大学，念的什么专业，跟你妈过的什么样的日子，我还知道你在蓝月打工。我本想着碰碰运气，可我也没想到，因为一个赌局就跟你认识了。我当时就在想，也许是你父亲在天之灵，让我跟你相遇的。但这些年，我真的没有任何非分之想，我只想替你父亲好好的守护你。你根本就不配提他。你这样跟我在一起过日子，你能心安理得吗？你能吗？小山，如果。我在婚后爱上你了。